分享一下这个特别多汁的盐水鸡胸肉，有肉的纤维感，但不像鸡胸肉又粉又柴，嫩又带着肉感。做法很简单，小锅里加2勺盐，1小把花椒，1个八角，小火翻炒，炒到盐微微变黄。碗里先放上姜丝，放入准备好的鸡胸肉，倒上刚刚炒好的椒盐，用手给它抓拌均匀，放入保鲜袋，冰箱里冷藏12个小时以上。冷藏好的鸡胸肉拿出来清洗干净，太后的部分给它1分为2，水开直接大火煮5分钟。这种做法真的很神奇，汁水很充足，香料的味道完全融入进去了，很嫩，还带着鸡肉的纤维感，很好吃，快去试试吧。